听众朋友，根据黄亚洲的同名小说改编的历史小说剧《建党伟业》正在播出，请您收听。第41集。毛泽东看见那个叫铁锁的年轻农民倒背起手，学着老爷派头走几步，问众人：是不是铁锁老爷？众人一起摇头：不是不是不是。铁锁问：为什么不是？不像啊。哎，其实啊，老哥们，狼有狼皮，虎有虎皮，什么肉配什么皮，我们做羊的就是披上狼皮也没本事吃羊。是啊，花花绿绿。对呀，浑身起鸡皮疙瘩。我们下人还是披下人皮吧，下人有什么不好？下人下田，下人下地，下田下地是人间正途，谁人能说他离开田地能活？好，毛泽东喝彩：这话说的有底气。铁锁听得喝彩高兴了，大喝一声：换回来！众人连喊换回来换回来，纷纷解衣扣。韩思贵慌忙摇手：不用换，我今生能穿铁锁大哥的衣服，是我祖上积阴德，实乃三生有幸啊！你有幸，我恶心。铁锁说，三下五除二就从韩思贵身上扒回了自己的那件补丁破衣，众人纷纷换回衣服。大家听着！铁锁扎紧自己的灰布破衣，拍拍手，指一指人群中的毛泽东：刚才这位先生叫好，说我说了一句有底气的话，我这会儿就想再说一句更有底气的话。然后铁锁就说了，说得有板有眼：天下的衣服都是认人的，若不是你的，你纽扣扣死也不是你的。天下的土地呢，都是不认人的，没有说那块土地今天姓张，那就年年月月姓张；今天姓赵，那就世世代代姓赵。衣服和土地长得是不同的眼睛。各位父老乡亲，你们听得我铁锁的话了吗？大家听不懂，毛泽东听懂了，另一个听懂的是韩思贵。韩思贵的一张脸霎时惨白的像身后的墙。铁锁高声说：我铁锁的意思很明白，那就是我们今天打土豪进韩家，不脱衣服脱土地。对了，毛泽东啪啪啪鼓掌：这话说到点子上了。铁锁说话的声音更响：我们要叫韩思贵把以前霸占去的土地统统还给我们。众人手臂如林，守着一举，这出大戏就上了高潮了。韩思贵双手作揖，嘴唇发白且打哆嗦：铁锁大哥，你没说错吧？没错，一点没错，就是要你韩思贵交出地契来。众人一起喊：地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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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铁锁点着韩思贵的鼻子说：哼，你们尽管做你们的上人，上殿也好，上天也好，我们既是下人，下人就要下个决心，争一个下天下地的权利。韩思贵苦起一张脸，四面八方作揖：大哥们大叔们，这田地是韩家人几辈人的辛苦啊。福顺大叔一把揪住土豪的肩膀，手心里的丝绸感觉如泥鳅一样滑溜：你说说，今天我们为啥上门？你是真傻还是装傻？我们上门，一不图你饭吃，二不图你衣穿，就是图你韩思贵交出地契，一把火烧了。韩思贵差点背过气去。福顺大叔继续说：你姓韩的睁眼睛看看，今天进门来的都是什么人？他赵敬德认不认识？他的一亩半水田你当年是怎么逼着他画押抵高利贷的？他水清大嫂认识不？
她拢共只有半亩地，你前年是怎么叫人把她丈夫腿打断的？还有这个铁锁，你今天口口声声叫她大哥，四年前你是怎么把她爹娘一根绳索捆到香炉锁的？她爹娘后来是怎么死的？铁锁她姐姐是怎么哭瞎了眼睛的？瞎眼姑娘顿时哇一声哭了出来，哭声听上去特别凄凉。铁锁伸手扶住姐姐，眼圈也红起来了。福顺大叔斩钉截铁地说：不收地契，天理难容，不分土地，天道不公。韩思贵不言不语，兀自就软瘫了下去，慌得几个子女一起喊：爸爸，爸爸，爸爸，爸爸。毛泽东分开众人，走到戴黑色绒线帽子的管家身边：你是管家先生吧？是，是。管家弯腰成虾米。毛泽东说：既是管家先生，便应当知道今日如何管家了。管家听出了这话的分量，急忙说：是是，鄙人知道钥匙在哪儿，鄙人这就去拿地契。当日下午，涌出韩家的人们手里都有了土地，接着又有三十几位男女农民加入了农民协会。毛泽东以为这样的农民才是革命政府赖以生存的基石，没有中国的农民，革命就不能出政府。1927年3月，汉口英租界府驿里27号，一幢二层楼房里，瞿秋白正捧着毛泽东撰写的《湖南农民运动考察报告》细细看。看着看着，这位新任中共中央宣传部长就发笑，笑声震得戴纸罩的白炽灯都微微摇晃起来。毛泽东在文章中敲起大锣大鼓为农民运动叫好，毛泽东的论点是直接针对某些人所做出的糟得很和痞子运动的结论的。妻子杨之华在洗脚：真的这么好笑？太生动了。坐在床头的瞿秋白拍拍棉被：毛润之这个人啊，真可谓是中国农民运动之王，他调查得很深入呀。他看见土豪劣绅家里那些小姐少奶奶的牙床，农民也可以踏上去打滚。杨之华擦脚也笑：啊，大土豪和小土豪的态度也是全然不一样的。润之举了两个例子：大土豪逃到长沙避乱，到处攻击农民运动，说那些一字不识的黑脚杆子翻开脚板皮有牛屎臭，也当了区农民协会的委员长，弄得乡里不安宁。而小烈绅呢，还没有到逃的地步，依旧留在乡里，但是日夜的提心吊胆，怕打入另册，所以呀，愿意出10块钱要求参加农民协会。准确极了。杨之华接着又说：妇女也解放了，他们原先是不得入祠堂的，如今也是成群结队的拥入祠堂，一屁股坐下，坐下便吃酒席，族长老爷没法子，也只好听便了。秋白，毛润之写的不是湖南农民。丈夫一愣，不知妻子这话是什么意思。是我们浙江农民。不对，润之并没有去浙江农村考察。你是知道的，我是浙江坎山人，又在衙前教过书，我了解浙江农村，毛润之写的就是我们那里的情况。你的意思是说，毛润之写的农民不光是湖南5个县的农民，而是全中国的农民，是不是？也就是说，他那支笔把中国的农村和中国的农民全都画了像了。我觉得在我们党的领导人里面，还没有一个能像毛润之这样真正懂得中国农民的。是啊，这不容易。瞿秋白感叹说：我要为润之的考察报告写个序言，我要呼吁中国的革命者个个都来读一读毛泽东的这本书。国民革命军总司令蒋介石在一帮军官的簇拥下缓步登上江南初春的山坡，这里是安徽战区。在相隔2个山头的地方，隐约响着零星的枪炮声，
蒋介石踩着野花和露水边走边说，毛泽东写的文章我是没有功夫去读的。毛泽东说中国乡村里没有痞子，那是毛泽东瞎了眼。还有一个可能，那就是毛泽东这个人本人就是痞子。痞子的眼里是不会有痞子的。他是湖南哪里人呢？随从中有人说，听说是湘潭。蒋介石又走，黑靴子上沾满草茎和花瓣。痞子就是痞子，中国的革命假如都靠痞子去做，那将来的社会一定是个痞子社会。他毛某人可以做痞子的头，我蒋某人就是杀了头也不愿意做痞子的。人各有志，不能强求。他毛某人可以在湖南乡下打他的旗子，我蒋某人呢，就是要去中国最大的城市去打我的旗子。山顶是一片稀稀拉拉的马尾松，蒋介石接过副官递上的望远镜，瞭望云遮雾罩的东方。副官打开文件夹报告，陈独秀和周恩来已经在上海策动第三次工人武装起义，今天中午12点整举事，各奉军据点都受到工人攻击，中共此举是为配合我北伐军占领上海。蒋介石放下望远镜，配合？你以为是配合？这分明又是痞子举动了。副官听不懂总司令的话。蒋介石说，陈独秀比毛泽东还要痞子，毛泽东在湖南给地主戴高帽子，脸上是不笑的，陈独秀今日在上海给我戴高帽子，脸上还要装笑。配合？他哪里是配合，他是赶在我进上海之前先把上海抢到手。蒋介石的这番话看副官的表情还是没有听得很明白。蒋介石说，上海是个袋子，钱袋子，哪个抢到了上海，哪个就是抢到了中国。听明白了。东路军白崇禧已到哪里了？龙华，上海南郊。传我命令，东路军立即停止进攻。3月21号下午2点钟，身穿蓝工装、头戴鸭舌帽的一个年轻共产党员奔入上海龙华北伐东路军前沿指挥所，气喘如牛，满脸的黑烟和血污。他叫陈云，上海商务印书馆的工会委员长。陈云摇晃着一位北伐军官的双手，像是握上了救星。陈云喘着气说，我奉上海总工会命令前来接洽求助，上海北站的俸禄联军很顽强，我们轮番冲击好几次了，久攻不克，我们盼望北伐军老大哥赶快出兵上海，不远了，就在前头。军官低头看军事地图，我们知道不远。陈云恳求道，求你们赶快出兵，我们机关枪太少，你们一到敌人就顶不住了。我们白总指挥已经说了，我们在龙华待命。你们白总指挥不会这样说的，我们工人现在在流血呀。军官的英俊的脸上露出笑容，摊摊手，我们白总指挥就是这样说的，他也只能这样说，因为他是奉命这样说的。哟，你是怎么过来的？你很悬的兄弟，你帽檐上3个弹洞呢。工人武装起义总指挥部就设在上海商务印书馆俱乐部内，战斗打响之后，这里的人都如同长了翅膀似的飞进飞出，里里外外一片紧张气氛。周恩来蹲在窗边打电话，窗外枪声如炒豆般爆响。他周恩来接到陈云的电话，某个意思陈云讲了3遍，周恩来终于听明白了。周恩来心里是恼火的，嗓门也明显的沙哑。
你不要掉眼泪，陈云同志，白崇禧不打，我们打，我们可以不依靠北伐军拿下北站，你告诉他们，上海工人完全可以依靠自己的力量消灭军阀残余部队。周恩来割下电话就冲出了指挥所。这一天的傍晚时分，周恩来的小汽车驶过上海北四川路，周恩来走进安顺坊那幢房子的时候面如堆铅，陈独秀在洗脸，扭头望望周恩来。也许把脸搬来，你的脸像昨天一样黑，肯定没有好消息。有两个孩子死了。陈独秀绞着手筋，双眉皱起来。两个孩子？一个孩子是我儿子，我刚才得到消息，我妻子在广州分娩，婴儿夭折了。果然不是好消息。陈独秀挂回毛巾。对此问题应对措施有二，第一，叫你女人多吃点鸡蛋红糖，第二，叫你女人在上，只要女人在就不怕没孩子。还有个什么孩子死了？第二个死的孩子就是我们的上海临时政府，这个政府是上海工人的儿子，是上海各界民众的儿子，刚生下来蒋介石就下命令说暂缓办公，蒋介石企图把我们的孩子掐死在摇篮里，这种狼子野心独秀同志难道还看不出来吗？周恩来说这话的时候神情是气愤的，陈独秀也听得出来。在踱了一圈之后他说道，汪精卫已经从国外回到上海，他应该是代表整个国民党的，我同他会见了，他的态度还是诚恳的。汪精卫的态度不是关键，眼下的要害是蒋介石。独秀同志，我希望我们全党都保持高度警觉，我们一定要做最坏的打算，制定应急计划，我们再不能对蒋介石抱有任何希望了。哎，多虑了恩来。陈独秀觉得现在应该制止周恩来了。是不是你儿子死了你特别容易冲动？周恩来愣住了，久无言语。就在陈独秀与刚从法兰西回上海的汪精卫亲切会商的第二天，蒋介石登上了泊于上海黄浦江中的一艘铁甲小艇，小艇的后甲板上摆了一圈靠背藤椅，茶几上有瓜果。蒋介石今天的重要客人是上海滩极为有名的帮会老大，一个是黄金荣，一个是杜月笙。蒋介石想请他们演一出前台戏，黄金荣其实也很乐意演这样的戏。蒋总司令下令缴枪，依我看是釜底抽薪绝妙之招啊。头发梳得滑溜溜的杜月笙说，只怕是人家不肯就范啊。蒋介石笑了，不必多虑，我已经准备了第二道命令了，来人取旗。副官应声而来，微笑将手中的一面红色缎面锦旗抖开。锦旗是以国民革命军总司令部的名义赠给上海市总工会上海工人纠察队的，上书四字，共同奋斗。黄金荣读了一遍明白了，杜月笙读了一遍也明白了。蒋介石继续笑眯眯地说，中正过去是黄先生之学生，现在当上了总司令，即当上司令便要司令，所司之令无外乎两种，一种是板着面孔的命令，一种是笑眯眯的命令。黄金荣说，笑眯眯的命令有的辰光就是比板着面孔的命令管用，你来硬的他硬顶，你来软的他骨头就酥了。其实这玩女人也是这种玩法嘛。蒋介石说，
这是黄先生当年的赐教啊。不敢当，不敢当。过去我当过你的先生，但那是过去，过时了。你的门生帖子，我还是要叫余洽清找出来还给你的。帖子不用还我了，历史总是历史，先生总是先生嘛。来人，今天就把这面旗给工人送过去，让陈独秀、周恩来他们高兴高兴。杜月笙文质彬彬的建议，送旗之时提请总司令派个军队去吹吹打打。哦，杜先生的提议很有趣啊。蒋介石表示重视这个建议。那就派军乐队去，吹吹打打是一门学问，要打必先吹，吹后才能打。凡事只要一吹一打，胜算便有八分九分了。第42集。来人，今天就把这面旗给工人送过去，让陈独秀、周恩来他们高兴高兴。杜月笙文质彬彬的建议，送旗之时提请总司令派个军队去吹吹打打。哦，杜先生的提议很有趣啊。蒋介石表示重视这个建议。那就派军乐队去，吹吹打打是一门学问，要打必先吹，吹后才能打。凡事只要一吹一打，胜算便有八分九分了。副官应一声是，收了旗急急走了。蒋介石的脸突然一拉，严厉地说，若是他们不识抬举，不肯交枪，那就强行收缴。民国十三年两党合作，共产党徒像孙猴子一样钻进了国民党这个铁扇公主的肚子里，无时无刻不闹得我们肚子疼。北伐军到了武汉，我们国民党中央的许多同志就受了他们的分化，把武汉跟南昌对立起来，处处跟我们国民革命军为难，情况之危急，令人寝食难安呐。江心有大货轮走过，船笛震得耳膜嗡嗡响，接着齐长的波浪便像一把大扇子似的扫过来，直叫铁甲艇上下颠簸好一阵子。所以蒋介石在颠颠簸簸之中说，我如果现在不立志清党，不把共产党赶走，不把中央迁到南京，建都南京，国民党就要被共产党篡夺，国民革命就要毁于一旦呐！我蒋中正跟孙先生那么多年，别的本事没有，护党救国的志向还是有的。杜月笙毕恭毕敬地说，总司令中流砥柱，可敬可佩，总司令只管吩咐，要我们做什么？黄金荣插话说，鄙人已经明白蒋总司令要我们做什么了。黄金荣又进一步解释说，打仗要有中军，也要有先锋，缴上海工人的枪，我们帮会弟兄愿为先锋，北伐军只管做中军。一语破地，蒋介石除下军帽，点点光头，赞叹说，先生毕竟是先生，先生之志总让学生佩服。今日我邀两位来，就是商议这个事情的。黄金荣伸手入怀，取下身上的一块金表，双手捧给蒋介石。此表并不高档，只因他救过我一命，为我挡过一把尖刀，所以我一直带在身边，以为吉祥之物。至此国民革命危急之时，金荣愿将这块表赠送给蒋总司令，让这块表见证蒋总司令一定能安度艰难，领导革命成功。蒋介石站起来接过怀表，凝视了片刻，
蒋介石看见表面上有一排罗马字母，十分精巧。蒙先生相赠。那么，这块吉祥之表，现在就是我的了。黄金荣说：“只要蒋总司令不嫌弃。”蒋介石突然扬手，砰的一声，把表重重拍在茶几上。所有的目光都为之一惊，黄金荣按住胸口，胸内砰砰急跳，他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蒋介石剑眉扬起，大声说：“即为吉祥之物，历史见证之表，中正就让这块表停在今天，停在此刻。中正要让这个时间作证，中国已经没有共产党了。”黄金荣虚出一口气，知道自己在昔日的学生面前并没做错事。黄金荣伸出手取起表一看，果然停了。随后黄金荣站了起来，高高举起表：“从这块表上，我已经看见蒋总司令的伟大决心了，就让黄浦江作证，蒋总司令马到成功。”手一扬，金表画了个弧线，落入金光闪闪的江水，扑通，一朵小小的水花溅起，金表在水中悠然下沉，江水越来越浑浊，金表发出的光彩渐渐模糊。这是一块死表，或者说是块坚硬的石头，机芯摔凝固之后，历史的时刻便锁定了。这是一块蒋介石，这块石头下沉得很慢，于1927年4月20号才沉到江底。在接触江底的一刹那间，枪声像雨点一样洒遍了上海滩和黄浦江。上海总工会委员长是赴青帮头头之邀而被装进麻袋沉入黄浦江的，这只江底的麻袋就睡在那只死亡的金表旁边，相距不过半尺，只是两者都已没有生气了。蒋介石以青帮为先锋，军队做主力，公开发动的412政变刀锋极为凌厉。蒋介石的部下开列了战利品清单，步枪3000支，机关枪20挺，毛瑟枪200支，手枪400支，子弹80万发，长矛2000支，斧头几推车。3天里，共产党人有300人被打死，有500多人被捕，失踪者达5000多人。上海一片白色恐怖，轰轰烈烈的中国大革命运动在1927年暮春遭到了突如其来的挫败，仿佛是一次带来机器散架后果的无可挽救的急刹车。李大钊也被捕了，而且被施以酷刑。陈独秀独坐长江江流，想象着北京京师警察厅监狱那种可怕的寂静。陈独秀关在那里的时候，李大钊来看过陈独秀，如今首长身陷囹圄，陈独秀却只能从上海赶去武汉，而无法赶去北京。暮色渐浓，陈独秀拍拍沾满红色铁锈的裤子，这时候就会红尘飞舞，而红尘之中就会浮现出一个肤色白皙的女子。石之英是在一个月之前把一扇门对陈独秀关上的，那天石之英开门，把风尘仆仆的陈独秀迎进房中，说出了一个女人的决定：“陈先生，从明天起你就不要来我这里过夜了。”陈独秀刚脱下一只皮鞋就愣住了，这时候陈独秀才发现这个女人并没有像往常那样把一双软软的花布拖鞋放置在椅边。“陈先生。”那个嘴唇发白的女人又说：“我不是不恋你，不是不敬你，我到现在还很愿意跟你在一起，这是我的心里话，甚至这些话我说出来也不怕我的男人听见。”“什么？”陈独秀大惊。你
有男人了，他在……石之英指指里屋，陈独秀从椅子上侧身歪头一瞧，果然瞧见了一个男人的肥肥的背影。那个男人静静地坐在床沿上，垂着脸，始终没有抬头。陈独秀没有看见那个男人的脸，甚至也不想看见那个男人的脸。石之英为陈独秀泡了最后一杯茶，并且把茶盅轻轻地推到陈独秀手中说：我恋着你，可是我仍旧要你走，你一定要走。你有一个党，你是总书记，你很忙，做的事也很伟大。可是我呢，我只需要安全。我是一个寻常女人，我有孩子，我找的男人第一条就是要给我带来安全。真的，我此生还能再求什么呢？陈先生，你走吧，我再舍不得你也要舍得你。陈独秀愣了好长时候，终于扎紧鞋带站了起来。那么他是干什么的？陈独秀问得很轻，但却是瞪出眼珠子问的。女人说：反正他不是共产党，更不是总书记。陈独秀知道自己已经没法子再说什么有意义的话了。陈独秀出门的时候只回过头来嘟囔了一句：知音啊，你太怕牺牲了。我自己不怕牺牲，我怕牺牲孩子。待陈独秀出门之时，女人又说：你等一下。石之英打开衣柜，捧出一叠为陈独秀烫得很平整的换洗衣服，一件一件地塞进陈独秀的提包里。女人的眼泪滴在陈独秀手上。你走吧。女人低声说。陈独秀夹起鼓鼓的包走了出去。这时候陈独秀就听见了房内传出的猝然而起的哭声，哭声非常凄婉，其中还夹杂着一个男人细声细语的安慰声。报纸上开始不断刊登上海清党蒋介石与共产党决裂、上海大镇压、血染宝山路、300工人被杀等消息。1927年4月底，就在蒋介石坚决地将大上海置于血泊之中的时候，中共在武汉黄陂会馆召开第五次全国代表大会。这一天，陈独秀早早地候在汉口黄陂会馆门外，等着迎接一位重要人物的与会。毛泽东从会馆内走出，到大门口轻声招呼陈独秀：独秀同志，你是本党总书记，不必亲自迎候在门口吧。陈独秀翻了毛泽东一眼。瞿秋白也走出来扶扶眼镜：独秀同志，你还是进会场吧，我在门口接接就行了。陈独秀说：你们都快进去，不用啰嗦，我必须在这里等。开会时间早已过了，应该及时赶到的那辆汽车还没有出现。陈独秀所焦急等待的重要人物就是武汉政府的国民党党首汪精卫。此刻汪精卫正坐在自己的武汉国民党中央党部写字桌后面，慢慢地啜饮咖啡。汪精卫在思考蒋介石，也在思考陈独秀。陈独秀不知道汪精卫此时还在玩弄咖啡。陈独秀仍然在会馆门口引颈翘首，厚着一份悲壮的诚恳。远远望着焦急万分的陈独秀，毛泽东和瞿秋白均觉着几分可笑，可又觉着有几分悲哀。毛泽东对瞿秋白说：老头子的眼睛此刻根本不该盯着汪精卫，而是应该盯着汪洋大海啊。瞿秋白叹息一声：此汪和彼汪，老头子真是分不清楚啊。不过汪精卫还是到场了，一路灿烂地笑着，笑若艳花。
就在汪精卫走入中共五大会场的这一天，在北京，一座令人震惊的绞刑架在一位著名的中国共产党领导人面前竖了起来。1927年4月27号下午，在北京西郊民巷京师看守所，白墙前的黑色绞手架被刽子手的大手拍了三下，小轱辘开始转动，粗粝的绳圈缓慢地挂下来。身穿灰布棉袍的李大钊从容走上刑台。李大钊只有38岁，但是他已经感觉到此生活得漫长而充实。中共五大会议上，毛泽东提出了重新分配土地的方案。陈独秀依然认为，只有在继续北伐、打倒军阀之后，才可进行土地革命。共产国际批评了陈独秀的一系列方针政策上的错误，但是大会对于如何争取革命领导权等重大问题，仍旧拿不出什么得力的措施。新一届的中共中央执委会选举陈独秀、张国焘、蔡和森、瞿秋白为政治局常委，党的总书记一职依然由陈独秀担任。毛泽东这次没选进中央委员会，只选了一个候补中委。会议结束后，陈独秀发出长长一声叹息。全国整个形势开始急剧恶化，而长沙也已经快被乌云压塌了。军队查封了湖南省总工会、农协、左派国民党省党部，解除了工农武装，湖南的工农运动顿时血花四溅。石花被刺死了，何叔衡也每天拎个鸟笼扮作算命先生躲来躲去。黑匡在与许克祥的兵搏斗时，前额挨了一枪托，血流满面。毛泽东给石花的尸体蒙上一层白布，看看石花遗体周围的众多的湖南工农代表，说：对许克祥如果不绳之以法，那是天理不存。我们要力争武汉方面有所动作，你们都要尽快回到原来的岗位，恢复工作，拿起武器。山区的上山，滨湖的上船，坚决与敌人做斗争，武装保卫革命。黑匡同志，听清楚了没有？听清楚了。大家听清楚了没有？大家一起说：听清楚了。就是这样。毛泽东斩钉截铁地说：在中国共产党人面前，只有这一条路了。石头忽然出现了，他跌跌撞撞扑进医院大门。姐姐，这是我的姐姐。石头掀开白被单，忽然退后两步，狼一样嚎叫起来：姐姐！长江灰灰白白，在六月的阳光下一直延续到天边。陈独秀与蔡和森、毛泽东一起漫步江畔，有一项要紧的工作他们要商议。和森，陈独秀说：你力主改组湖南省委，提议润之去担任省委书记，我也不是不能同意，只是时局微妙，我怕润之鲁莽行事。毛泽东说：中府，湖南的阵营打散了，必须尽快整理。我以为对付反革命的枪杆子，只能用革命的枪杆子。润之，你握过枪杆子没有？没有。我当年参加暗杀团，成天摸枪杆子，而今却非常慎言枪杆子。你毛润之没有摸过一天枪杆子，却满口枪杆子，我不能不担心你开枪走火啊。蔡和森婉转地说：政府，润之坚持针锋相对，从战略上讲没有错。
陈独秀说，就我不主张反抗，我怕针锋相对。你们两位知道吗？今天上海来了电报，说我儿子延年昨天被蒋介石抓了，你们以为我不想报仇？毛泽东与蔡和森听了陈独秀这话，都吃了一惊，面面相觑。陈独秀说，是昨天下午3点被抓的，在北四川路的江苏省委里面。毛泽东和蔡和森都说不出话，江水拍岸，一阵阵的呜咽。陈独秀说，我知道你们每天都睡不好觉，我作为领路人，这些天也是常常睁眼到天明的。好吧，路走远了，回去吧。蒋介石的亲共运动一刻也没有停下来，武汉又发生事变，武汉卫戍司令部悍然派兵侵占全国总工会、湖北省总工会机关，苏兆征、李立三、刘少奇先后向第八军军长李品仙交涉，李品仙才勉强命令士兵撤退。7月4日，陈延年在上海龙华赴难，被乱刀砍死。陈独秀接到这个消息，晕倒了过去。7月12日，共产国际通过鲍罗廷传来指示，陈独秀停职，由张国焘、李维汉、周恩来、李立三、张太雷5人组成临时中央常委会。毛泽东听到这个消息，长长地叹了一口气。不过这一年，鲍罗廷也被武汉政府礼送出境，返回俄国了。第43集，你们两位知道吗？今天上海来了电报，说我儿子延年昨天被蒋介石抓了，你们以为我不想报仇？毛泽东与蔡和森听了陈独秀这话，都吃了一惊，面面相觑。陈独秀说，是昨天下午3点被抓的，在北四川路的江苏省委里面。毛泽东和蔡和森都说不出话，江水拍岸，一阵阵的呜咽。陈独秀说，我知道你们每天都睡不好觉，我作为领路人，这些天也是常常睁眼到天明的。好吧，路走远了，回去吧。蒋介石的亲共运动一刻也没有停下来，武汉又发生事变，武汉卫戍司令部悍然派兵侵占全国总工会、湖北省总工会机关，苏兆征、李立三、刘少奇先后向第八军军长李品仙交涉，李品仙才勉强命令士兵撤退。7月4日，陈延年在上海龙华赴难，被乱刀砍死。陈独秀接到这个消息，晕倒了过去。7月12日，共产国际通过鲍罗廷传来指示，陈独秀停职，由张国焘、李维汉、周恩来、李立三、张太雷5人组成临时中央常委会。毛泽东听到这个消息，长长地叹了一口气。不过这一年，鲍罗廷也被武汉政府礼送出境，返回俄国了。1927年7月，广东黄浦江畔，蒋介石与几位南京政府的军政委员以及几位上海经济界大亨一起漫步走过外白渡桥。汪兆铭说过很多废话。蒋介石在桥的中央站了下来，抬眼眺望波光粼粼的江面。礼送出境这4个字，他倒用得恰如其分。鲍罗廷这个老毛子留在中国还能做什么事儿呢？除非每天参观共党分子，一批批抓起来，一批批枪毙。有人掩嘴笑，蒋介石又忽然想起一件事。我从苏俄带回来的红军制服不是还在吗？副官说，在汽车尾箱里。蒋介石兴致勃勃地说，给我拿过来。副官跑向桥头，
从桥头停着的汽车尾箱里仔仔细细捧出那套神气的苏军军装。蒋介石含笑接过军装，抖开，手心颠一颠，忽然间就双手高高一扬，军服飞了起来，飞过桥栏，像只黄褐色的大鸟一样飞落江中。蒋介石说：我也学学汪兆铭，礼送出境。众人大笑，都说有趣有趣有趣。蒋介石认真地说：从今以后，俄国人是俄国人，中国人是中国人了。所谓布尔什维之路，我们中国人是不屑于踩的。什么马克思主义，什么共产党宣言，一律礼送出境。武汉下了一夜的雨，雨积如瀑，暴雨击打在房瓦上砰砰有声。黎明时分，雨便停了。早饭后，毛泽东离开武昌督府堤41号这个临时住所，去送一批离开武汉的农民运动讲习所的学员。身穿工装的毛泽东在码头送走一批学员后，慢慢走回家。在走下武昌六渡桥的时候，毛泽东突然发现身后有异样，毛泽东便弯下腰拔鞋跟，果然发现有两个便衣盯上了自己。毛泽东心里一紧，面上佯装不知。毛泽东还没想定脱身之际，两个便衣已急走几步，突然一齐拦在毛泽东面前。哎，你看见毛润之没有？他刚才同一群农民运动讲习所的学员在一起。其中一个问，口中金牙一闪一闪。毛泽东的心立即就镇定下来。毛润之？哪个毛润之？是那个毛所长吗？对，中央农民运动讲习所所长，共产党头目，受通缉的。刚才有人见到他了。我认识，我们湖南老乡嘛。另一个便衣忽然眼睛一直，我看你就是毛润之。毛泽东笑，对，我就是毛润之，我也想当所长嘞。便衣金牙说，他不是毛润之，毛润之我见过，还要瘦还要高。毛泽东解释说，我今天穿的这双布鞋底子薄，我有双厚鞋底的皮鞋，那鞋一穿我就成毛润之了。金牙便衣发怒了，你别给我说笑话，我们在做正经事，告诉你，我们要搜捕毛润之，这个共产分子特别危险，一贯鼓吹工农暴动，非逮住他不可。你说你刚才到底见过他没有？毛泽东显出了为难，我要是对你们实说了，不就是卖朋友吗？我是他老乡，隔壁村子的。金牙便衣堆起笑，伸手摸口袋，摸出两块银元。嘿嘿，你要说了，这个归你。君子一言，驷马难追。我是卫戍司令部的高级特工，还能骗你？那我告诉你。毛泽东盯着两块银元。我看见毛润之刚才与八个年轻人在一起，鬼鬼祟祟的。金牙便衣的眼睛里放出金光来。对对，是八个。毛泽东手一指，都往武汉关方向去了，去码头了，追。两个便衣拔脚就追，毛泽东急了也追上几步。哎，赏金呢？便衣边跑边回头喊，快滚，你找我死啊。有路人掩嘴笑，明显是笑话讨赏金的毛泽东不识抬举。毛泽东见他们跑远了，也赶紧撒腿，闪身避入桥驿小巷。一回到督府堤41号，毛泽东便行动起来。毛泽东在挨个与5岁的岸英、3岁的岸青、婴儿岸龙吻过之后，就从厨房里招呼出了系围裙的杨开慧。开慧，毛泽东说，
马上转移。严开慧一时弄不懂。什么转移？就是换地方住，敌人已经盯上我了，这个地方迟早会被他们嗅到的。爸爸。暗英听懂了一点名堂。是不是躲猫猫？对，就是躲猫猫。你爸爸你妈妈都是好人，坏人要抓好人，好人就要跟坏人躲猫猫，叫他们抓不着。暗英感到好玩，笑个不停。毛泽东对妻子说，要很快，饭也不做了，顾不上了。严开慧立刻明白了问题的重要性，马上表现出了一种干练。我马上收拾东西。摇篮里婴儿啼哭了起来，毛泽东吩咐说，先喂奶吧，让小安龙先睡着。一边打开旧皮箱，把床边的书籍文件一股脑往里装，门忽然被推开，倒是叫毛泽东吓了一跳。一看进门的却是笑嘻嘻的周恩来与张国焘。张国焘除下草帽，怎么了？暗英对这个常来的叔叔说，爸爸要躲猫猫，让坏人抓不着好人。毛泽东为客人倒出两杯凉茶，刚才在六渡桥差点让两个便衣逮住，因此想马上换个地方。周恩来很赞成转移。对，润之，共产党人也应当学学狡兔，没有三窟不行啊。我们可以让中央秘书处的邓小平出面安排，邓小平这几天已经连续安排许多人遁入地下了，遁的都很成功呢，警察根本查不到户口。周恩来说完这些又郑重地说，润之啊，现在应该说到正题了，临时中央已经开会研究了，觉得你发动的土地革命的意见是对的，中央准备马上发出关于目前农民运动总策略的文件，文件将这样提出，中国的革命已经到了一个新的阶段，就是土地革命阶段，要求每个省的农民运动都把人力和财力集中在政治军事或交通重要的区域，树立起领导全省运动的中心基础，实行土地革命，必须夺取政权，必须建立农民的革命政权。毛泽东听着就兴奋起来，这样的提法一直是毛泽东梦寐以求的。我提议补入这样的内容，农民武装可以三种形式存在，能不入吗？周恩来说，你说，润之。张国焘笑笑说，毛润之总是有些名堂。第一，以合法的名义存在，比如挨户团、保卫团、联社之类。第二，平时分散秘密训练，一遇战事随时集中。第三，在这两种形式都不可能的情况下，则可以上山。张国焘说，哎呀，你又是上山，若是老头子还在，又要骂你山大王了。周恩来忽然提议，润之，你能不能去四川工作？四川？毛泽东没有想过。张国焘说，四川人口多，但是党的工作基础非常薄弱。毛泽东略作思考，觉得去四川不妥，如果可能的话，我还是回湖南吧，毕竟我对湖南熟悉。周恩来说，也可以这么考虑。国焘，你看呢？哎，看来润之要当湖南的山大王是当定了。周恩来说，润之，临时中央常委会已经做出了南昌暴动的决定，争取拉出一支20,000多人的部队，我们还准备你一个秋收暴动的计划。农民暴动？周恩来说，是啊，农民暴动，太对了，我可以参加秋收暴动计划的拟定。7月24号，已经将办公地点秘密移到武昌镇的中共中央召开常委会。8月1号，南昌起义于凌晨爆发，暴动以贺龙率领的第20军、叶挺率领的第11军、第24师、朱德原先领导的第3军军官教导团为主力，
暴动军人共20000余人。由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武装反抗国民党反动派的第一枪就这样打响了。时至清晨6时，南昌城内的敌军便已全部肃清，共歼敌3000多人，缴枪5000多支。满面硝烟的朱德见到周恩来的第一句话就是：“哈哈哈！哎，同志，我今天高兴得像什么，你知道吗？”朱德不等回答，又说：“高兴的像在德国第一次见到你。”怎么能不高兴呢？中国共产党第一次有了自己的军队。1927年8月7号，中共在汉口3教街41号举行了87会议。这幢房子是一幢英国人7年前修建的3层楼公寓，代表们分批悄然到达，悄然进门，悄然上楼。会议由李维汉主持，邓小平担任会议记录员，快笔如飞。毛泽东站起来发言，并且辅以幅度很大的手势。在全面总结陈独秀同志的右倾错误之前，我想先说说军事运动。从前我们骂孙中山专做军事运动，我们呢则恰恰相反，不做军事运动，专做民众运动。蒋介石、唐生智都是拿枪杆子起家的，我们独不管。邓小平手快如飞，笔尖丝丝有声。毛泽东继续打手势。继南昌暴动之后，我党已经决定要组织秋收暴动，秋收暴动则非有军事不可。我以为党要非常注意军事，须知政权是由枪杆子中取得的。毛泽东这句斩钉截铁之言突然引来了掌声，除了邓小平在埋头刻印历史之外，整个会议室都在鼓掌，而且属瞿秋白鼓得最起劲儿。这次会议选出了以瞿秋白为首的临时中央政治局，毛泽东当选政治局候补委员。这是一个显著的事实，在这次会议之后，中国共产党就开始独立领导中国革命了。陈独秀没有让秘书黄文荣去打听会议的任何情况，他只是呆呆地躺在床上，嗅着从楼下一阵阵飘上来的纸张的香味。陈独秀知道，那些有香味的纸张都是白纸，没有一个字的。1928年4月24号，这一天，朱德率南昌起义军余部终于到达井冈山龙市，与毛泽东会师。朱德在陈毅、王尔琢的陪同下，大步走向迎面而来的毛泽东，两人脸上都是阳光与笑容，两双手紧紧相握。87会议前后，中国共产党人在全国发动的武装起义多达100次，其中有黄麻起义、平江起义、桑植起义、渭华起义、百色起义，规模最大的起义是南昌起义、秋收起义和广州起义。虽然都未成功，但是这些起义所点燃的烈火一直断断续续的没有熄灭。井冈山就是一盏硕大的灯笼，里面一直亮着火种，这火种后来就逐步燎原了。此刻这两双手相握在井冈山，两双手都有些粗糙，掌心有枪械的机油味。毛泽东与朱德就这样手拉着手走到山坡上，阳光满山。朱德说：“好山呐。”毛泽东指着山峦说：“朱军长，你看这里方圆足足550里，虽说人口不足2000，产谷不满1万担，然而地势险要，风起云生，进一攻，退一守，实在是龙藏虎卧之地啊。从今之后，蒋介石心中最大的石头就将是这座山了。想我朱德这40年也就是这样爬山爬过来的。当年我向陈独秀先生请求参加共产党，参加革命，陈独秀一时没有同意，想不到
今天我已经站在革命的大山顶上了。朱军长啊，你提起陈独秀，倒叫我也想到他了。他可以说是我的老师，我走上布尔什维主义道路受他的影响很大。但是这条道路是一条山路，山路弯弯曲曲，非常难走啊。他一时就迷失方向了，现在也不晓得他在山下哪一个地方呢。朱德一时也沉默了，山风很大，朱德半个月没有洗的头发飘了起来。润之啊，山路再崎岖，我们打紧绑腿，一步一步走，终也能走通他的。听朱军长这番话，我就知道你我同心了。两双大手如山峦相连一样，又紧紧地握在了一起。中国革命现在走进了山里，若干年后，待他呼啸出山之时，整个东半球都能感觉到隆隆作响的岩浆。从1919年到1928年，在这9年时间里，陈独秀、李大钊、毛泽东等前辈们在寻找建立理想的新时代新社会的道路时，终于找到了一种新的政党，来试图建立全社会幸福的这样一种社会。这个政党也就是中国共产党。在这9年的时间里，党丧失了自己的许多优秀的儿女，也淘汰了自己队伍中的不坚定分子，同时在血与火的考验中锻炼了自己的领导骨干，培养了后来领导中国革命从胜利走向胜利的以毛泽东为首的第一代领导核心。后来的历史告诉我们，中国共产党终于领导人民走向了革命胜利，建立了新中国。